我即摆要坐公车去上心理学课程，你免烦恼我啦。你着好好啊去处理我家代志，爱好好安慰阿姆哦，吼。好，拜拜。伟德哥，顶个礼拜货行，你讲白雪小公主结束要走啊？我哋后边吼一地脚啊，一点外钟比赛马拉松较忝呢，嘛是无叫到伊。我讲卖最近吼，故意咧闪票我啦，我招去看电影啉咖啡，伊拢无要插我，所以想要请问钟教授有甚物指示，会当互我家的心，互爱神的剑下这会。白雪根本就无介意调，不过调的对一边情节，应该要安怎讲，才袂刺激到调。教授，这位施主，莫惊，莫急，莫慌慌。昨暝我特别为你夜观测场，发现你的真面天女目前为止还未出现，而且你爱情的小宇宙还未爆发，还未开始运转。未来你一定会当拄到一个更加理想、更加适合你的对象，所以你就要耐心等待。我的小宇宙，敢若白雪小公主啦，其他查某我无爱啦，我只要谢白雪。OK， 较亲切。你当强求没收你的缘分，谢白雪伊无欣赏你，是家己无敢讲。你绝对有你的价值，有更较好的查某人来陪伴你。钟教授希望你会听你心肝内声音。对这声音去行，等机缘若到，缘分自然着付。敢讲我潘朝新的情路就这样坎坷？我这个长腿欧巴，生得这样缘投，这样飘飞，嘛是种美丽的错误啊！天啊！对，伟哥，你还让我跑，我唔卖我有啦！你听我讲，你给伊做你欧巴的梦，你听我讲，不是，谁累了？是我失累了。失累了，诗诗，你有要紧无？歹势哦。唔知影，我无细日弄着你，敢害你跋倒。是嘞，我唔是挑工的，也唔过我目睭真正看无。原来你无死在那一日啊！真正是出来的正义啊！亲爱的前老婆，那就行啊紧。你是应该把我回失礼无唔对啦，正正害我断手，你即摆目睭青未啊？你讲妈，多谢你我这提供假民主呢。你叫去！我会做苦，甲你讲不得天差一点。你的手会断去，迄是因为你歹代志做伤济，这是天空表面予你的处罚，这是你总会在报应。好，你一个人哦，你唔就爱蒋小姐？你讲你这些人拢会保护伊、照顾伊。你会差目睭青咩？你都无陪伴伫你身躯边哦。放手一个无完整的查某人，安尼袂用的。啊，唔对，以我对你的了解，
你应该到即摆还未甲伊讲遐个话。对啦，目睭青的这么更小的代志，你哪有面对？你笑！景色，你讲哪？我不要紧。你是调音？是啦，我是调的啦。你哪敢总会找这款人做伙？我考劝你，莫离想我。啊那无，你早晚莫互影响。天理昭彰啊！李公爸，总算我总会做一个公道啊！我就知影，也是上届听话，上届讲话。魏泽哥，你遐讲得唔对啊！你哪能对景色啊？你想无同情心啊？而且你买伤残人士啊！啊说啊，即马心内想啥，你上了解啦。唉，我真无多想象呢。一个人活伫黑暗的世界，什么拢看无。那换做是我嘛会一样好好过生活，绝对袂去牵连着白雪小公主。真心离开心所爱的人，艰苦。我想着啦，我要帮白雪小公主买上爱食的物件，我爱陪你去买口菜啊，谢谢。这台公车拢是212。是嘞，多谢。不要紧啦，我来这边，谢谢。拍摄。不要紧。江小婷，还是甲江小婷做伙，自头到尾都讲咱为着要保护，我真正愈来愈不了解你。可以上甜点。他们两位要吃起司蛋糕，也是提拉米苏。提拉米苏。对了，
这用餐的费用哦，记得我房号第一名。孙总，真歹势呢，搁一遍互你请我。虽然你赚的比我较济，也毋过总袂用个特别让你请。应该有当时啊换我请你，当作是要回报你定交到3工的温情啊。这哪有啥啦？那换做你是我，你嘛会安尼做，敢毋是？搁再讲啦，今日是我约你来食饭的，这顿当然应该是我请才对啊。对啊，我拄则有听你甲胡先讲这费用要去伫你的房号，是安怎？你住伫咧这个饭店无？你是毋是甲你厝内底人起冲突？敢是为着我，搁较自私冤家啊？若真正是安尼，我就……哎，小婷，你莫想遐尼多啦。颠倒是我要感谢你才对呢。即摆孙教吼，已经有郭姐姐拿到弄个线地，我嘛无想要搁住伫迄间厝。唉，阮爸吼，叫你的同学怪到玲珑西，怪到嘛讲阿姨离婚啊。我这做后生，若无日我非常手段，阮爸伊是袂甲醒的。所以这一切拢甲你无关系，你莫想遐多吼。是讲姐姐哪会变甲这么恐怖？我会记阮较早咧读大学的时阵，伊是一个心大心的查某囡仔，而且嘛真单纯。伊唯一的愿望就是希望大汉了后，会用做一个专业鞋子设计师。而且伊嘛真肯食苦，真拍拼。无亲像是我，规工哦，戆敢若想要拉大提琴，还阁有守护一段充满悲惨的爱情。到最后，才发现原来拢是一场空，想要留，嘛什么拢留袂掉。那也是一场空。你即马有遐尼健康、遐尼古水的小公主甲小王子，我相信你若看到因吼，你就应该感觉过去所有的辛苦拢有价值。讲的嘛是有影，我特别若看到因两个伫咧遐困，遐尼古水，袂出来那天使的模样，我就感觉我搁找倒来我人生的希望，搁有继续拍拼落去的力量。我会陪你做伙拍拼。孙总，我来去一下洗手间嘞，你先等我一下。谢谢。孙先生，你大个时阵用的信用卡已经互停卡，请你用另外一张卡，也是付现金。安尼哦，好。侯经理，我孙建廷啊，是，真久无看。对了，有件代志我想要请教一下哦。我伫你银行的户头，啥？阮爸叫你冻结我的户头？好，我知影，无代志啦，多谢你，多谢。如果你安尼做，就当逼我向你担讨，无可能。
买一寡衫摕去洗吼。亚欣，是安怎样？哪里哭？是不是咱无爽快？唔是，我只是看到咱替宝宝准备遮尔侪物件，还阁有大家对宝宝是遐尔期待，结果因为我家己无细力，害宝宝无法度来到这个世界，我根本就对伊袂起伊的。你加油！他已经无嘢机会我甲生回来，自己我要安怎？我到底应该要安怎？我即摆感觉我规个人拢空起啊，我唔知要安怎。亚欣，你莫安尼想啊，可能。是咱甲这个宝宝无缘分，无伫卡，这就是命。假使你真正想要一个宝宝，那会使去领养啊，那会使甲要做爸母的心，互伊我需要爱的小朋友。我相信，互咱领养的小朋友，一定会得到更加多爱。啊，若无，咱过2人世界嘛真好啊。要出国就出国，要去倒就去倒，无家庭的负担。你是我的命呢，只要你平安健康，无代志安尼就好啊。其他的哦，莫想这。自己，多谢你遮尔体谅我，我真正唔知要安怎感谢你才好。300了，咱是阿某呢，讲啥物感谢？对啦，小婷在外口等你，伊是专工来看你的。莫哭啊，咱出去。我真正唔知要安怎讲。以后规工拢爱伫咧厝内底甲伊相对上，我想到就足烦的。我是要安怎面对伊啊？妈，亚欣甲子琪拢遐尼少年。要有囡仔真紧啊！你若要遮尔看袂开啦？我是要安怎看会开哈？一条命呢，而且做妈妈的，哪会遮无注意啊？亚欣，你唔免惊，我甲小婷拢会徛伫你身边。妈，免叫我妈，我承担袂起。是安怎承担袂起？亚欣计约咱食噶，就是咱食噶的人啊，叫你一声妈有啥物唔对啊？拢要安尼讲话。亚欣，你唔好伤过挂碍，意外本来就是真歹有风的啊。也毋过咱人哦，就是因为有感情，因为有爱。所以，毋才会感觉伤心艰苦。这段时间哦，你若是感觉伤心，就做你伤心不要紧。也毋过，爱尽量振作起来，因为日子总嘛是爱过落去啊。还有自己啊，你要拄好好趁这个时阵，带亚欣去佚佗无？会用出国去啊？当作是普度蜜月，互亚欣哦心情放较轻松诶。只有恁两个拢会当欢喜轻松。这是疗伤最好的方式啊！哦，小婷，你讲得真有道理呢。亚欣，你真正不是讲你一定想要去欧洲，无咱好好计划一下来普度蜜月。拄老体就要出国佚佗，你唔着挑过伊？妈。出国去佚佗有啥物唔好啦？总比规工伫咧厝内底甲你相对上，惹你生气，毋是搁较好？而且吼，我看安尼啦，这对翁仔某就互因去欧洲度蜜月，
我出钱，互你去澳洲佚佗，互你尽量算甲你欢喜，甘愿要转来接受野新这新妇为止，安尼敢毋是皆大欢喜，好不好？野新，我知影即马甲你讲啥物叫你莫伤心的话哦，一点仔路用拢无，所以你若想要考，你就做你大声考，艰苦就做你艰苦。也毋过，虽然你心捌失去囡仔，你毋好袂记的。你还阁有咱这个家，有慈禧，还阁有阮遮大家拢遮尔爱你的亲人。我会记这个话，你拢捌苦劝过我，所以即马你嘛当用同款的方式来安慰你家己，苦劝你家己。我知影。好啦，无影阁有代志，我要先来走啊。雅欣，加油！小天，我送你了。妈，我先来走啊。都会说你哦。妈，你想要啉茶无？我去泡互你啉。免啦，你这个新妇哦，做了真气啊！毋但甲我的孙哦母无气，阁使了阮囝吼甲我冤家应喙应舌，即摆连小婷哦嘛徛你迄边啊！哼，啊，我哦食老啊，个人怨啊啦。无啊，妈，你莫安尼讲啦，我以后会较注意的。我会叫子琪莫阁甲你冤家啊！免，你愈安尼吼，袂输哦，我咧欺负你咧，我了你袂起啊！规日后死娶某吼，就是某的啊！没啦，妈，子琪就友好你的。莫讲对子琪遐，我坦白甲你讲，我无可能接受一个无法度传宗接代的新妇，除非你家己离开，啊无。我这世人拢袂接受你。雅欣，是安怎样？你那里哭，是毋是阮妈阁讲啥物歹听话啊？无啦，你莫有别乱想。对啊，子琪。你以后莫用迄款口气甲妈讲话啊，知无？你哦，就是这款个性啊，啥物代志拢替别人想。阮妈的脾气我最了解啊。是讲哦，你以后日子就歹过啊。也毋过你放心，我甲小婷哦，拢徛你这边，袂互你受到任何委屈。你好，你好。咦，你不是海顿集团的孙总？你哪来家面试？哦，我会来遮面试，是因为我想要考我家己的能力。不过你放心啦，我绝对袂考我的背景，大家拢是公平竞争，吼。他这种副总经理要来家面试，哎，出头路嘛，对不？来创啥？靠爸煮的吗？啊，一定是靠爸煮的啊！我一杯26号到30号，请入来。社会真注重议题，绿建筑嘛渐渐变成主流。也毋过台湾目前伫咧绿建筑这方面，还阁是伫咧起步阶段。所以我希望未来我会当致力推动环保建筑的相关计划。
孙先生，你的做法到你的理想，我真欣赏你。恭喜你，你录取啊！欢迎你加入阮的公司。敢讲你唔免讲面试其他的？唔免啦，因为你是海顿集团的前总经理，所以讲阮就直接录取啊。无讲白啦吼。贵啊！歹势，假使因为这个理由，你才要录取我，那呢，我必须要拒绝这份工作，因为我希望贵公司看到是我的实力。海顿集团的大小来应征，我哪会敢无甲你录取咧？若这是孙主席这款代志，本公司是无法度承担哦。我离开海顿集团，出来外面应征，就是想要靠我家己的能力，而且我嘛无想要搁甲海顿集团有任何的关系。假使你是因为我的身份背景来巴结我，那你甲我留伫海顿有啥无共？孙建庭今日应该有来面试，若无我的安排就袂了讲啊。林总啊，上刚好一个经理的职务哦，买咱去遮尔侪人来应征，贵公司的规模真正是愈做愈大咧。无啦。啊，都有做侪所在吼，爱甲孙子是去学的。哎，你这个人哪会安尼啊？敢讲我讲唔对？你这款人根本就无资格做主考官。哎，陈建庭，你安尼写创啥？孙建庭。你来遮应征，我甲面试的情况冤家，我的面子拢互你写了了。爸，我会安尼是帮你好气，是互你憋出。你讲是什么意思？你家己做过的代志，敢我需要我给你提钱？你冻结我的户头，我若无出来找头路，请问，我要安怎生存落去？不要紧啊，伊愈安尼打压我。我就愈要反抗。你到底是讲啥？我什么时阵？建庭，你明明知影恁爸反对你甲郑小婷做伙，是安怎你搁变5年？你搁安尼落去，这个代志愈舞愈大。郭小姐，你莫伫遐哦，来为挂彩给有心。我要交什么款的朋友，那是我的代志，轮袂到你来插嘴。陈建庭。最近啊，哪会变安尼？是讲嘛奇怪啊，到底是啥动机野火头？浩明，是嘞啦，是我大叔大姨用你的名义冻结建庭的户头。你哪会当安尼做啦？我安尼做嘛是为你好啊！我之前有答应过你，要搁跟建庭回头，我唔才会想讲。假使伊走投无路，自然就会返去厝的。是嘞啦，是我太过无了解建庭的个性啊，我才会安尼做。不要紧啦，莫讲你无了解伊啦，即摆就连我嘛了解到伊的个性。以前伊一心一意想要继承海顿，延续我的未来，即摆竟然为了一个江小婷，连我这么大的事业伊嘛坏。我甲建庭啊，真正是愈理愈难。孙建庭，看来恁爸已经对你切心啊。拍铁就要趁烧，我要好好利用这个机会，互你以后想要转来嘛无法度回头。安尼海顿就是我的啊。好啊啦，浩明，莫阁生气啊。建庭想通，家己就会转来啊，好。对啦。这啊，还阁有一寡代志要处理，那安尼我是等于无闲啊。我靠啊，再甲你联络。好啦，我来先离开家。想要落出我的公司，拢是因为我是孙浩明后生，大家拢唔敢得罪阮爸。才会勉强给我一个机会。
孙建庭无需要一款的事实，我一定要靠家己实力，踏出一片天。就今日，你找我有啥物代志？孙先生，这张是你的信用卡，银行通知阮，这张信用卡已经停用啊。请问孙先生，敢有别张信用卡？阮需要结成销单。不要紧啊，我去研究下你。总共是偌侪钱？你伫阮遮住6天，办完这了后，拢总是3万块。我即马身躯顶敢若剩几万块，这钱内表我就剩无偌济啊。敢有需要我替你啦？这3万，你在遮创啥？有啥物话哦，你就紧讲啦。啊，若无，就请你离开。建庭，咱拢是一家伙啊！你敢有必要互我袂随你风采共款？郭小姐，你讲这话哦，敢若讲唔对安尼。我即马已经唔是孙家的人，我是外人。你无需要对我特别好，啊若无，我会感觉足眼药的。果然是浩明上疼惜的后生，连状况对家己遮尔不利，拢会当遮尔有骨气。其实我嘛就欣赏你这种工人爱美玲、无爱江山的个性。你敢知影？小婷之前伫咧读书的时阵，就有一种真特殊的魅力，总是会当吸引到真优秀的人。进前是建筑系的钟教授，扫落来是济仁医院的方院长，今嘛佫加上你这个海顿的总经理。全部拢是一丁一的零散。郭姐姐，这话哦，对你嘴讲出来，无亲像是咧恶老小婷，颠倒一个考试。好啦，请你离开啦，我无想要浪费时间，甲你讲这有诶无诶。建庭啊，你嘛莫掠算讲，我干来晓甲你作对。其实我是来甲你斗3工的。甲我斗3工？哦，我敢有听唔对啊？你哪有可能会遮好心啊？不管我是好心还是歹心，我就是有法度互浩明，无法度佮主动你甲张小婷做伙。你若是无兴趣，我是会走。大姐，我真好奇，你到底有啥办法？卡叔，你无想要浩明，佮插手你甲小婷的代志。你就爱回伊，对你彻底死心。我廖准讲，你有啥物好办法嘞？你讲这有讲甲无讲嘞？我即马人就已经离开海顿，离开孙家，敢讲安尼，佫无法度互爸死心？真正说好笑的。我廖准讲，你郭家姐哦是我哩有才调，不过嘛是安尼尔。我讲啥物要甲我斗3工，你根本是咧替你家己铺路。郭家姐，你的心机敢会表现甲伤过明显啊？冤枉啊！我是真正想要替我的老同学找一个好的对象。你廖准讲，我是咧贪图恁兜的钱哦。我就要嫁予浩明安尼，就算讲海顿是想的，对我来讲更有差。假使你签这份切结书，浩明就会认为你甘愿为着小婷，放弃你上想要得到的海顿，伊唔才会放手。当然啦，一般的人哦，若是拄着爱情，还佫有面包的酸甜，总是真歹做出决定的。爱你
为着这小婷放弃10几个财产，确实需要好好考虑一下。那我最是我嘛不一定会当马上抢你。你无需要用激将法，我袂受你的影响。其实哦，你嘛免遮尔用心计较，因为我即摆有的物件，比这物质上的物件搁较珍贵。是讲吼，甲你这款的人讲这个话，你嘛是听无啦，因为你这种人早就已经失去你的真心啊。请你等下，纯粹是讲，叫伊哦，莫阁舞一寡小动作，想要逼我等。为着小婷，我搁较艰苦，我嘛愿意。伊安尼做哦，敢若会愈证明伊是毋对的。好啦，你当走。无问题，我会一字不漏，真打好好。这段时间，孙总定请我食饭，而且我人咧艰苦的时阵，嘛是伊咧照顾我。我一直拢无机会好好甲伊说多谢。拄好，今仔日的宝宝代志，我会用亲手做一个提拉米苏，互伊做下午茶，好啊，甲伊说一下多谢。小婷一定是唔知影孙建廷已经离开海顿啊，才会来找伊。不如趁这个机会，让孙建廷彻底离开海顿。奇怪，孙总哪会无开机？敢毋是搁咧无闲？小婷，你哪来海顿啊？敢是来找建廷的？是啦，也毋过我有打电话给伊，只是电话打袂通。建廷这个时阵应该要搁咧无闲啦，若无你先起来，去我的办公室等伊。行啦。我有听讲你甲放映师交往的代志啊，想要到这么多年，你阁是亲像较早同款，迄个为着爱情轰轰烈烈、无顾一切的人，而且你阁为着两个囡仔这么勇敢的活落去，我真正替你感觉骄傲呢。姐姐，今仔日来只是真单纯要来找孙总摕物件互伊尔啦，啊，其他的代志。无连讲，咱有机会再个偷偷开讲。那安尼啦，小婷，非得你拢爱等建廷啊，咱就开讲一个，时间嘛较好过嘛。我是想要问你，你甲建廷敢敢若是普通朋友啊？我这段时间看到建廷为你所做一切，你应该不是普通朋友这么简单哦。我已经讲过啊，我是摕物件来有孙总的。啊，那你这个问题哦，我真正无想要回答啦。假使讲孙总咧无闲，无我即个另外想办法找伊就好啊。我先来走。小婷，你莫阁多瞥现实啊！其实你真清楚，建廷伫你的心内已经有一个真重要的位置啊。你敢知影？建廷为着你，无少甲因爸冤家。离开孙家，离开海顿，甚至阁为着你放弃接班人的位置。你等我一下。
是签的放弃财产继承的契约书。这敢是一个普通朋友做会出来？孙总那是签这份契约书的，嘿，那会当这很冲动？江小婷，你过来海豚做啥？是啊，我去的时阵嘛，口劝建廷，莫遮尔啊冲动，因为安尼会伤害因爸仔囝的感情啊。啊，不过伊就足坚持啊，我从来无看过伊遮尔啊坚持的态度，可见伊对你是真心的。姐姐，孙总到底当时签这份契约书的？我根本唔知伊要签这份放弃财产契约书啊！我若知影，我就一定要阻挡伊的。江小婷，你个好意思讲，也不是为着你。浩明，你哪来啊？其实这份契约书，建廷进前就摕互我，啊，不过我惊恁爸仔囝会避免，嘛惊你的情绪会太过激动，我才唔敢互你知影的。张小婷，建廷今摆互你爸教，规人个性拢走进去啊！你害伊放弃这么好的前途，放弃我替伊铺的路，你敢知影？从伊细汉，我是偌尔用心的栽培伊，伊是我上该看重、上该依赖接班的。也不过是我所有的不忙，当我你这个身份背景天差一点，所以我这样就来10人拢毁掉。浩明，你莫安尼啦！我甲小婷是识遮尔啊久啊，我知影，伊毋是参像你讲的迄种查某，有可能是建廷进前拢咧无因事业，真无简单，才拄着一个伊介意的人，而且会无顾一切为伊付出。为了一个查某人，竟然有法度放弃到这款程度，亲人、事业、家族的责任，全部都能等一秒不干的事。好啊，既然建廷要选择伊所想要的爱情，甘愿放弃孙家一切，那就随在伊啦。我孙浩明，绝对做到比伊更加出。其实哪需要这么麻烦？搁写什么切结书啊？以后我孙浩明所有一切，包括海顿集团所有的产业，1身5厘拢无伊的。这麻烦江小姐要转给孙经理，这都是我的决定。孙主席，我拜托你，你较冷静啊，好不好？我想孙总一定。你较点去，这无你讲话的所在。浩明，你莫安尼啦，莫生气，气歹身体就不好啊。麻烦江小姐将我所讲的话记掉咧。既然孙建廷应该海顿集团接挂，咱伊的朋友，我嘛无怀疑，所以请你以后莫搁踏入来海顿集团一脚步。若是以后搁我看到你出现伫这，你就莫怪我对你无客气。今麦请你入。真歹势，瑶瑶。孙总哪会做出这样冲动的代志？伊竟然为着我甘愿放弃伊的一切，那呢我对伊佫是什么款的感觉？江小婷，你是要白想啥？这时间，孙总是去遐要创啥？小姐，我是来面试。麻烦你的证件。这是你面试资料，你看一下。请我去边行。多谢。
是要来面试的吗？哦，不是，我是看你别边啊，我正惊哦。看起来姐姐讲的拢是真实的。孙总以前还甘愿放弃伫海顿集团总经理的位置，所以唔才来这找工课。看来爸冇通知这间公司，所以因根本就唔敢用我。不要紧，我继续做。喂，孙总，你现在人伫倒位？我有重要代志要找你。哦，我拄才去拜访客户啦。小丁，你人伫倒？我即马过去找你啊。小丁哪伫咧遮？伊是毋是知影啥物代志啊？是安怎要骗我？是安怎要骗我讲你来拜访客户？无啦，我哪有骗你啦？我拄则真正是去拜访客户，要讲一个新的 case。搁要骗我？你离开海顿，离开孙家的代志，我拢知影。小丁，我知影欺骗是唔对的，啊，不过我就是无想要互你替我烦恼。是的啦，我唔是超过要骗你的。孙总，是安怎你要对我遐尼好？因为我爱你。反正对你来讲，我只是一个会当讲心内话的好朋友。而且我嘛知影，到即马你上爱的人还是方医师，所以我将来就唔敢有一天，我会当代替方医师伫你心内位。我会对你好，只是希望你当逐天欢欢喜喜过。我即马总算会当体会方医师即摆的心情。什么叫做死后即摆的心情？你即摆讲这句话什么意思？什么叫做即摆？小婷，其实我想要讲的是，我隐瞒你，我已经失去一切的代志，所以我更加体会到方医师伊是安怎要隐瞒你，伊还阁活落的心情。我甲伊拢是因为伤过爱你，所以才会无想要互你知影，就是惊你的烦恼。孙总，你拄则哪会讲到死后？而且我讲对唔对？你讲你总算了解死后即摆心情，是安怎是真嘛？到底什么意思？你甲我解释清楚。我拄则的意思是讲吼，因为我爱你，所以我会当体会方医师当作是爱你的心情。原来是安尼，是我阁想过敏感。孙总。在我甲死后需要人斗相共的时阵，你是头一个出手甲阮斗相共的人。在我失去死后的时阵，嘛是你陪我度过迄段伤心的日子。在我去互骗，拄到危险的时阵，嘛是你无顾性命来咧救我。在我半病昏倒的时阵，嘛是你来送我去病院。你为我所付出的这一切，我拢感受到，嘛放伫心内。我真正足感激你。
孙总。对即摆开始，你免搁用着一支管啊，以后就换我来支持。小弟，既然我即马已经无伫海顿做总经理啊，你就莫叫我孙总，直接叫我的名就好，好。你捌倒会晓无？我亲手为你做一个提拉米苏哦，你要食无？做芳的呢？这提拉米苏哦，一定是我机器人食过上好食的提拉米苏啦。我做想要赶紧食的。来。